天一凉，出现打喷嚏、流鼻涕甚至咳嗽的越来越多。那是不是都是鼻支呢？不是。首先，打喷嚏、流鼻涕、杯状疱疹、支原体或是杆菌都会引起，只有一个疱疹引起的，咱们才是真正的鼻支。但是整天补蓝酸，这个补蓝酸，那个补蓝酸，补的单纯的疱疹感染很少见。现在最常见的反而是杯状病毒引起的这呼吸道感染，有黄鼻涕啊，再有支原体、咳嗽，这是最常见的两个。出现了这些问题，及时的去处理，不会有问题，也不存在说的哎呀终生好不了啊，不存在的问题。明天我就说一下出现了会道症状怎么去处理。家里毛孩子出现了喷嚏、流鼻涕，难解决不怕，给我留言，我帮着解决。